我买过。有戏了，你看。啊，比赤药力，比登革药还要强。我充满了力量。从今天起，新型丹药正式发售。好，太好了。我先来的，给我，我要一百颗，我全要了，我要五十。登革居然没有反应，不应该啊！陛下，整个皇城都已经疯了，仅一个上午，冷家就售出了上万枚新型丹药。登革没有反应啊？毫无反应。登革在搞什么？难道连我皇室都要受制于人吗？陛下，登革的信。这是走吧，该去会会冷家了。还有我的二十颗呢，我也要，给我求点啊！登革开门了，走，去看看，看看去。诸位，我登革今日发售经过改良之后的特效凝血丹、特效真力丹和特效充元丹，这是我们登革对百朝之地丹药市场的一次变革，一次飞跃。真的假的？卓阁主真的是吹的一手好牛皮啊，真当我大威武者是那么好欺骗的？对啊，真的假的呀？冷家主表示怀疑，敢不敢派人验证一下？有什么不敢？冷明，你去验证下真伪。是家主。要求真有那么少？卓阁主请验证吧。诸位请看，这是我们登革的特效凝血丹。这药要是不能的话，出血了，这白受伤了。这，诸位请看，神药。这么大声是药、瞬间就好了，太神奇了。我刚才在冷家买了30枚凝血丹，这下亏大了。是啊，亏大了。诸位，今天我们除了发行新药之外，还有一件事要宣布，那就是我们前几日研制的一种新型丹药存在一个巨大的缺陷，不仅一天就停止发售了。周阁主，到底是什么缺陷？发生什么事了？那种丹药如果大量服用，会对血脉造成不可逆的损伤。我的血脉怎么不稳定了？我的也是。这怎么办？我也是。诸位，稍安勿躁。凡是在我丹阁购买丹药的，可以凭据来进行免费治疗。如果想要退款的，我会进行全额退款。同时，我也要劝告诸位，还剩一些呢，最好验证一下自己的血脉，以防在别处购买到了有缺陷的丹药。说的对啊，还好我购买的是冷家的丹药。冷家的也不稳定了，服用的冷家的丹药吧？这可怎么办啊？我也服用冷家丹药了。我也是。冷家主，我也是。冷家主，冷家主，没事啊？到底是什么说法呀？